我做到了，赶紧过去啊！叫你妈家代志，一步是要找你阿婶。长官，是你阿伯叫母，吵到阮拢妈咧有困，我当然会抓狂啊！你是警察，我问你啦，我当然会找你呢。你拄个，你拄只过来吃呢？你有没有去看啦？你生病无？有无啦？三路啊！你有可能喊人啊？ 你大概困了就袂记哩，你家己是犯人，你安尼就先大家困了，你敢知影？我提醒你一解，你因为杀死王乐乐，一心判无，即马咧等上诉，所以你暂时关伫看守所，安尼知影无？我杀死王乐乐，王太太，王太太，王太太！ 失踪啊！拜托你卖过问啊！我已经甲你解释足侪解啊！伊失踪啊！我有人来咧甲你电话啊！我看吼，你直接叫律师吼，帮你安排精神鉴定好啊！佫继续安尼落去哦，会出问题。行。 王先生，特别面会的时间真短，你爸有时间，我伫外口等你。多谢你啊。